少是不是？对吧？这是没有。对啊，因为你又没有这只，你又没有这只。还有这只啊，又没有这只，这一样是白费了，白费了。很棒。它其实有移过来。哇塞！那你看另外一面，哇，八种。对啊，很中二哦，因为它这一台很大。直接送我吧，直接送我。今天来拆箱二哥的奖励。根据他本人在网络上研究，选了这一款乐高71821机器人。这个是什么？你看看。双面区。这个下单时我没有注意，有45公分高。拆箱时被尺寸吓到。但乐高可以让他享受组装，又可以拆散再创作，我认为蛮有价值。这一次总共花费3小时组装，用 DJI Pocket 3满电应该是可以一次录完。想看不同型号的 CP 值，请跳到4分06。乐高的说明比过去更清楚。这一个大型的作品说明书相当详细，小一的妹妹也是可以看着组装。可惜的是这一次有遇到少料，还好不是关键的料件，家里有很多乐高的基本料件可以来补足。那大家购买组装时有没有遇到少料的状况啊？帮我分享在下面的留言吧。现在市面上有超多的类乐高，不过先前尝试让他们组装时有不好的体验哦，发生组装上结合困难。另外也对于其他厂牌的材质有所顾虑，最后我们只留下乐高的积木供他们组装。这边给想让孩子接触乐高的家长们一些6口爸的建议。初期呢，可以先购买大盒装经典款，举例上面图片的2款编号11033、11022。经典款有更简单的主题，适合学龄前的小朋友练习组装。它产品内容积木超多。在组装完主题项目后，就可以让孩子自由发挥。6口爸更希望他们享受拆解旧的作品，再创造新作品这样的过程。那这一次机器人系列就没有办法达成这样的目标，他们目前完全没有想要拆解的意愿哦。最后来说明现有乐高产品给大家参考：可以组6041太空探险家组合包。有飞行器，有机器人，真的是超划算。再来旁边这个男孩特爱的机器人，举例这2款71806、71808，这系列15公分的大小很刚好。71808还是2台机器人的组合，连反派都帮你准备好了，真的是超划算。最后这一个71821真的太庞大了，实在不好收纳，在孩子中2前就不推荐啊。